李世民创造小鸟依人一词，居然是用在男人身上的。小鸟依人这个词是形容女孩子娇小可爱的样子，但是您可能想不到这个词是大唐皇帝李世民创造的，而最初这个词是用在一个5大3粗的老爷们褚遂良身上的。《旧唐书长孙无忌传》，褚遂良学问稍长性，意坚正，既写忠诚甚亲，富于朕，譬如飞鸟依人，自家怜爱。那么褚遂良是谁呢？他曾是皇帝的起居郎。褚遂良是唐朝昭明书法家，他的书法博采众长，变化多姿，自成一家。因为精通书法，被魏征推荐给唐太宗，并受到太宗的赏识。唐太宗任命褚遂良担任起居郎一职，专门记载皇帝的言行起居。有一次，唐太宗问褚遂良：“你每天记载我的言行起居，我可以看看吗？”褚遂良回答说：“如今设立起居郎的职务，如同古代的史官，善行恶行都要记录在案，以督促皇帝不犯错。我从未听说皇帝本人要看这些内容的。”唐太宗又问道：“如果我有不好的言论行为，你也要记下来吗？”褚遂良回答说：“这是我的职责所在，您的一言一行我都要记下来。”李世民不久之后，唐太宗对长孙无忌说：“我今天要当面评论你们的功过得失，引以为鉴时，你们警惕。”说着，没有过错，听者自己改过。说完，他就看着长孙无忌说：“你善于避嫌，随机应变，但是领兵打仗不是你的长项。高士廉博览群书，悟性很高，临危受难不便捷做官，也不拉帮结派，但是缺少直谏的勇气。”唐太宗将朝中大臣评论一番，最后说到了褚遂良。唐太宗说：“褚遂良在学问方面大有长进。这位书法家在流放之中死去。唐永徽6年，公元655年，在是否立武昭仪为皇后的斗争中，褚遂良与长孙无忌强烈反对任何废黜王皇后的企图。高宗赵太尉长孙无忌、司空李绩、尚书左仆射于志宁以及褚遂良进官商议废后立后之事。褚遂良发了一通议论，给皇帝泼了一瓢冷水，而他的那种不要命的态度，将官护放在台阶上，同时也把官帽摘下叩头，以至于流血，更使皇帝大为恼火，让士兵把他强行拉了出去。而坐在皇帝后边的武士则恨不得立刻将他处死。在关键的时候，善于迎合旨意的李绩却说了一句话：“此乃陛下家事，不可问外人。”这一来，既改变了唐王朝的命运，也将褚遂良等人推入了悲剧的深渊。武则天在唐永徽6年，公元655年阴历10月被册封为皇后。褚遂良也被新皇后赶出朝廷，到潭州任都督。唐显庆元年，公元656年元旦，武后的儿子李弘，公元652年，公元675年被立为太子。唐显庆2年，公元657年春天，褚遂良调到离京师极远的今广西的贵州去任都督。同年晚些时候，武则天则与许敬宗、李义府一起诬告中书令来济门下侍中韩焕与在广西的褚遂良共谋反叛。晚年的褚遂良又一次被贬，这一次是被贬到中国本土以外的越南河内西南一带。褚遂良在绝望之中写了一封信给高宗，向他求情，诉说自己曾长期为高祖与太宗效劳，最坚决的支持高宗继位等等，结果仍是无济于事。唐显庆4年，公元659年，褚遂良在流放之中孤独的死去，时年63岁。在他死后的2年多时间里，武则天等人还没有放过他，一方面把他的官爵削掉，另一方面把他的子孙后代也流放到他死的地方，直到唐神龙元年，公元705年，即褚遂良死后46年，他得到了平反。唐天宝6年，公元747年，
他作为功臣得以配祀于高宗庙中。唐贞元5年，公元789年，皇帝下诏将褚遂良等人化于凌烟阁之上。